百年新北市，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和党主席朱立伦出席新住民活动。如今蓝白河进入关键的最后一个星期，因为情势不明，让蓝营十五号的中常会延期。既然要展现最大的诚意哦，那我们必须有关于副总统候选人或不分区等等，我们都希望能够往后延。蓝营要拿出诚意，不过传出合作底线就是全民调六四比，柯侯配侯柯配对上赖萧配占六成，另外四成是政党支持度。占比应该多少？正在讨论当中。国民党已经拿出最大的诚意善意，也希望能够让柯主席能够更积极的加入这样一个团队的行列里面。只是政党支持度的占比本来就是柯文哲无法接受的，这下由马英九相挺。我觉得时间差不多了，不能再拖了，大概这个就是这一两天内要把它解决掉。我也邀请这个马前总统来当一个见证人。如果朱立伦主席也同意的话，我想马前总统愿意来配合两位。不过国民党中评委邱富生更加码，十三号在脸书表示，只有朱侯柯三人协商很危险，所以请朱主席邀请韩国瑜、赵少康及郭台铭一起加入协商。蓝白合不合还不得而知，但火车到站的时间正在倒数计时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